晚上好，晚上好。啊，这今天其实没有特别晚。还没有到12点。对，这件外套最近穿了好多次。看看口袋房间哟，今天投稿啊不对，今天投票错第一有奖励，因为是应该可能要么是倒数第二次，要么是最后一次直播了，然后最后给你们一次拥有头像的机会。对，满脑子都是投稿，我今天拍的那个视频还没剪呢，然后今天在现场我换了好几个头像。我们今天还玩游戏了，就是在画头像的同时，还不忘跟张冉冉下了很多的五子棋。什么？非要把你唱的歌录下来？你在哪儿唱的歌呀？是你自己开直播吗？还是什么？我看他们在说，在房间里说。我的头发还弄不好了，啊，不管它了。能听到回放吗？你唱的歌能听到回放吗？要是能听到回放的话，我也想听。你从隔壁过来了，哪个隔壁啊？里面有人录屏了，哎呀，好想听回放呀！Hello 呀，晚上好呀。你还有3%的电量，哎呀，我的手机还有接近1万的电量，还不错。谢谢，大家好，你是泰国粉丝送的一个奶茶。晚上好哟，大家看看今天的口袋房间，今天是应该是倒数第二次或者是最后一次总选前的直播了，然后想准备了一点点小福利，如果 Top 一有的话。为什么感觉今天的光有点暗？有一丢丢的暗。是投票，投票的第一，就是如果有满99票的话，如果有满99票的话，然后因为之前其实我说的是就是满，就是如果是单推王或者什么的，可以有一个 B 站的定制投稿。然后今天相当于是临时多加一个小福利，谢谢你是泰国粉丝送的3个巧克力。没事儿，无所谓，有就有，没有就没有，就随缘吧。谢谢无尘剑商送的一元棒。我们今天在现场玩了超久的那个什么，就是 Switch 上有一个游戏是马里奥的那个飞车，就是赛车的那个游戏，然后玩了4局，我4局全都是第一名，然后跟张冉冉玩那个五子棋，他1局都没有赢过，然后有一局我疯狂让子，就是感觉我让了快有接近10次，然后整个棋盘都快被下成围棋了，然后最后还是他输了，笑死！今天我基本上玩游戏一直在赢。我没有欺负张冉冉，然后张冉冉说是不是跟我待一起之后感觉运气都变差了？就是我今天感觉我玩游戏一直在赢，然后我们还玩了就是别的那种棋牌类的游戏，然后张冉冉一共从头到尾赢了1局。可能太差了，然后他今天一直在说，感觉他在我口袋房间发了个表情包来着，发的啥来着忘记了，什么远离张水燕还是什么东西来着，笑哭。今天聊点啥呢？现在不知道聊点啥，突然找不到话题。你今天有啥想聊的吗？我怎么突然找不到话题？
然后我今天对我头发的执念就是它为什么总是翘起来。我想想，我们明天还是，有人说听到杨雨欣呛到了，我们明天还是下午走，然后明天上午我看看能不能把我那个视频先剪出来，如果来得及的话，我感觉不一定来得及，就如果来得及的话，我看我能不能先把我那个视频剪出来。我今天不连麦了，聊聊哲学，聊不出来。现在应该大家都在直播吧？嗯？卡了吗？现在还是卡的吗？口红色号是啥？今天涂的是这个，但是我也不知道它是啥，是 YSL 的什么60PO00，这是什么色号？这个光它能不能亮一点点？哈喽呀，晚上好，有看到头像不？有没有看到头像？今天在现场画了你们的头像。为什么感觉今天的妆容有一丢丢的脏？记得去口袋房间查收头像哟。记得去口袋房间查收头像哟！啊，谢谢规划师投的99票，谢谢规划师哥哥，谢谢，开心。规划师，你想要重新画一个头像吗？还是只要……大家好，我是泰国粉丝，谢谢你送的元宝。想要一个微信能用的，对，打了修容，天哪，这是什么直男的问题？想要一个微信能用的是什么样的微信能用的？口红粘在牙齿上了。大概是什么类型的？有要求吗？可爱中透出一点严肃和正经的，这个感觉好抽象，救命！感觉好抽象。对，上次是五彩斑斓的黑，然后我就画成了一个全黑的背景，然后再加上一个彩虹色的背景。哎，我救命！为什么我这个还没有撕掉？每天都忘记撕掉。我们是大学生，我们是大活桑，是土话是这么讲的吗？应该是吧，我不会说土话，土活桑子啊，讲的好不像。哎，谢谢，开心。我今天。在现场除了画头像，还干了很多事儿。刚刚虽然讲过一次了，但是现在好像有新来的朋友，所以再讲一次。今天带了 Switch，然后就我今天跟李佳恩他们连麦，然后玩了那个就是马里奥的飞车，然后玩了四局，我四局全部都是第一名，然后玩了四局，张月明四局全部都是12名，就特别好笑。张月明每局都是12名，然后我每局都是第一名。然后我跟张冉下五子棋，他也从来没有赢过我。今天感觉我游戏上特别顺。谢谢香梨丫头的一票。我感觉我今天就是整一个打游戏非常的顺利。啊，无法把它很好的折叠起来，算了，放弃了。今年还能等到头像吗？今年肯定是可以的，但是今天可能不可以了。今年是肯定可以的。
我慢慢画完，我再按照顺序画，就是我再按照之前答应别人画头像的顺序画，就是答应投99票的，就是在按照投99票的顺序画。好，翻牌说头像要求可以。天哪！是运气加实力的加成，我五子棋本来就挺厉害的。不会那么晚的啦，等我总选也不是总选，就过几天啊，肯定可以画。我这两天不是都已经开始把 iPad 带到现场去画了，因为我画一个头像要好几个小时，所以也不能那么急，就是还是要一点时间的。肯定不会拖到12月份的，在想什么？8月份肯定能画完所有人的。主要是一个头像要画几个小时，所以还是要一点时间的。今天除了打游戏就是画头像了，最后彩排就一会儿会儿，我妆都给脱干净了。我这个妆还是今天早上去录舞的时候画的。对哦，说起来今天录舞也是挺无语的，就是本来我今天是特意带了一个我自己的存储卡，然后觉得带完之后我就是可以直接把那个存储卡然后放到我的那个电脑里面，然后我就可以直接去现场剪视频了。结果那个摄影他忘记把存储卡给我了，然后整一个大忘记，还叫了个闪送到了中心。然后不然的话我今天就直接在现场剪视频了。我希望明天能来得及发出来，明天我们下午去现场。嗯，什么鬼？哦，黄牛吗？我突然想起来一件事，被你这么一说，我今天摄影的钱好像也还没付，他把码转给我了，然后我还没付，好像是这样子的。嗯，天哪，没关系。我猜他可能也去睡觉了，我等会儿等我下播了我就去付。就是我感觉我也是，他们经常给我发二维码，然后我说好的知道了，然后我感觉我下一秒直接就忘记了。不能学我，还是要赶紧支付完成。不过我还好，因为我跟那几个摄影其实约了很多次了，他们是相信我是诚实守信的好孩子，所以不会拖欠他们钱的。但有的时候我会确实会忘记，然后忘记了大家也会互相提醒一下。发了激活码没发收款码，好家伙，他可能赚钱赚太多了，然后一下子忘记了。你们是自己会在淘宝上找吗？你们都不会在那个，就是你们都不会在后台付吗？是不是后台买要贵？因为我又想起了我那个同学，他在后台买4块钱一张票，找的是认识的牛，这个怎么都已经把黄牛的第一个字都已经省掉了。好的，晚安哟，早点睡觉。如果在后台买的话，最便宜的是不是3.5块啊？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又想起来了，我同学，25票全都买了4块钱，太好笑了。凌晨好，不错不错，凌晨好，是1600多的那个是大盘对吧？但是我记得有一个档是在介于4块钱和那个大盘的价格之间的，然后我同学他当时投了25票，他前面也投过其他，也投了零零散散，也投了其他几票，我觉得按照这样讲的话，他应该可以就是买到更便宜的价格吧。理论上来讲好像10票以上是不是价格就会便宜一点了，对吧？那他就是血亏，笑死我了，他就是血亏。不过没关系，反正他血亏跟我也没有什么关系。
我还有朋友当时跟我说，你生日，然后意思意思给你投几票。哦，对，我要控诉我一个同学，我要控诉我那个滑铁卢的同学。他跟我说，当时我还没有出道的时候，他跟我说，你来这里之后，我给你投的票绝对比我给谁谁谁投的多。那个谁谁谁是他以前追的，就是韩团的一个男生。然后他说，你来这里之后，我给你投的票集的资绝对会比我当时给那个明星投的多。他当时给那个明星投了多少呢？大概3000左右吧。然后他给我投了多少呢？大概一两票吧。Nice，我信了他的鬼话，就是很好笑。当时说的可自信了，我当时还很开心。那么看起来他至少会给我投3000了，然后结果他给我投了一两票。然后我肯定不好意思说，你记不记得你之前说过的话，对不对？而且他还说的是你生日的时候，我给你意思意思，就意思意思投一两票，就是本来可能根本就没有那个一两票，只是因为我生日，然后意思意思给我投一两票，对吧？可能就是礼轻情意重吧，可能我们的关系已经到了不需要靠这种投票来维持的地步。但我确实，我刚开始就是我还没有，就我散票还没有集到很多的时候，还没有超过1000的时候，就大概头一两天，我那个河粉同学不是帮我切了一张大盘吗？我当时贼感动，因为我跟他说你随便投几票，然后结果人家直接给我切了一张大盘，我当时真超感动，救命啊，太好了！然后他说给你当生日礼物了。我是你第一个投票的小偶像吗？真的假的？真的假的？好开心哦！你去年有给别的小偶像投过票吗？亲友投票不如直接转账，没有这个不一样，转账就变成金钱这种上面的东西了。就是你们懂吗？就比如说这是一种生日礼物，你直接给钱跟送礼物的感觉是不太一样的。去年纯白嫖，你们都是什么时候入河的？你们去年都已经入河了吗？还是今年的新粉或者什么样的？我知道有几个就是，是不是红领巾？好像是很久之前的粉丝。然后我记得呱呱跟我说他之前那个秀粉入河。你们都是秀粉入河吗？那是不是差不多都是去年？哎，如果选秀的话，会不会觉得就是刚开始接触到这种模式，就会觉得，就假如说我当年犯的选秀的一个偶像，他是走这种小偶像模式，就是可以近距离接触到的，我可能会直接就是会觉得很神奇，然后会觉得很开心，因为大部分时候追 idol 不是都很难见到吗？因为我入河，我才不信嘞！哦，刚开始以为口袋房间说话要钱，我就想了想，要是我以前犯的 idol 什么的，他们也有口袋房间这种东西，那我可能，我已经不知道怎么说了，对，可能就笑疯了吧，可能开心疯了，然而并没有。不过他们现在韩国好多也学这种模式，就是韩国，我感觉我好多朋友就看他们有那种电话的牵手，就打电话还有打视频的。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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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
太蠢了，太蠢了，跟我下五子棋肯定也是输的，没有开玩笑。啊，那我倒不至于一张张大盘的砸，我觉得我应该是那种相比于投票，因为假如说我放 idol，我之前放的是 top 嘛，所以就是我会觉得我自己投票可能无济于事，改变不了什么，但是我一定是会那种疯狂发翻牌，然后疯狂，对，我肯定会发很多翻牌。不要走嘛，不要走嘛。我什么时候直播玩五子棋吧？今天觉得自己太牛了，自己夸自己。
直接充鸡腿，现在不能吗？现在不能 iOS 直接充吗？你们知道我的第一个鸡腿给的是谁吗？我也充过鸡腿。你们知道我的那个口袋小号第一个鸡腿给的是谁吗？我之前都不知道有口袋四八这个 APP，我当时都不知道口袋四八这个 APP，然后是我室友告诉我的。然后我人生第一次充了鸡腿，给我室友发了一个翻牌，你有笑。发过我吗？对，我给他发过一个翻牌。你给我发过吗？你不记得了吗？我刚来的时候，笑死了。然后我室友回了我一个哈哈哈哈哈，再加一个眼表情。我现在都不记得我那个小号是哪个小号了，我小号太多了。我感觉我现在用小号发口袋房间，好像也会被你们发现，就是用小号登录口袋房间，好像也会被机器人发现。为什么呢？因为上次我用小号登了一下之后，有人问我说怎么还不睡，我当时都惊呆了，嗯，怎么回事？而且我那个小号它不是跟，就是我大号绑定的小号，是一个另外的一个小号。我在想是不是因为我用同一个手机登录了，还是什么 IP 相同了，怎么样的？对，我就在想是不是因为手机，就是网络的那个域名是同一个。然后，所以就，还是被你们发现了，是巧合吗？不知道，就有点怕。如果我用小号登录还会被发现，这也太可怕了。然后后来我就干脆不登小号，就全部都大号了，就是你们发现就发现吧。啊，我没在别人发言，我在看别人直播。那天我半夜看别人直播，然后看到一半，突然发现我口袋房间有一条留言，你怎么还没睡？吓我一跳。看谁啊？当然是看同期的姐妹了，就无聊看看她们直播。我不怎么看别人直播的，我一般就是要么就看张然啊什么的这种，看看同期。同期不就这几个人吗？随便看看呗。就张然、林佳怡那天晚上进的林佳怡的房间吧。入团了还用口袋追星啊？这不叫追星，这叫入团了。然后就这种感觉像看朋友圈，不像追星。就是我看同期的感觉像看朋友圈。就是像看朋友圈嘛，就看人家在干啥那种感觉，就跟刷朋友圈差不多。今天本来张冉还想在现场直播的，我今天给他开了一天的热点，难受死了！我今天给他开了一天的热点，然后他到后期就是那个叫什么？那句话怎么说来着？有点得寸进尺。他跟我说那个，你把热点开出来，让我开个直播吧。我直接实力拒绝了，打咩？因为如果你开直播的话，你开半个小时，我的流量可能直接报废了，可能直接超了。我不是完全无限流量。哎，你的一没有了，那你现在是多少？1加99，那你现在是1210了，又有二又有一，一好像那种二进制的那种数字。因为他的手机不能联网，我的手机是可以连的。谢谢规划师投的一票呀，1211票。2点在张冉房间吗？真的假的？不能有零。好的，笑死了。我感觉我还蛮经常看张冉直播的，就是有的时候是这样的，就是我在那边看他直播，然后边看他直播，然后我边在那个微信群里面发消息，就是他在那边讲话，然后我在微信群里面发消息，然后他也能看到，因为有那个弹窗嘛，就是能看到我的消息，然后他边在直播里，就是。我就看他的 reaction，就是看到我发他消息的那个 reaction，就很好玩，特别好笑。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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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这不是恶趣味，这是有一种调戏他的感觉，就也不是调戏，就是啊，讲不清了。他回微信了，屏幕就没人了。他不会回我，但是我能看到他在屏幕里的反应，就很好玩。
有的时候是嘲笑一下，有的时候嘲笑一下他直播的内容，有的时候就是就看着好玩。下播了给我一拳，不可能的，他打不过我，他扳手腕都扳不过我。今天玩游戏只赢了我一局，嗯，我们真的大概一共玩了有十几局，只赢了我一局。然后今天 Q 飞车全程第一，嗯，天啊，今天真的好厉害，太骄傲了今天。关键是今天真的赢麻了，真的，你知道吗？就今天打游戏，我感觉我真的整个人就。你知道他们说什么？他们说感觉我开挂了，然后他们说请让张树云退赛，不然就感觉毫无游戏体验。笑死了。然后你们有玩过 Switch 上那个分手厨房吗？就是那个胡闹厨房，那个其实可以两个人配合一起玩的，不过今天我们没玩，那我自己稍微玩了一点点。那个其实是可以几个人一起玩的，明天可以试试，如果明天还有空的话，估计明天应该没有太多时间了。玩过已经分手了，对，那个挺难的，那个我打通了一遍，然后第二遍的话他要刷四星，刷四星太难了，刷四星真的太难了，我只能就是我前面勉强通关，然后他又要从头开始，然后要刷第四颗星，就是分数要求更高。开直播玩游戏是怎么开啊？就是拿一个手机架在那里，然后拿一个手机支架，然后对着游戏机拍吗？还是怎么样？我全通了，然后全通了之后，他又要回过头，回到第一关，然后要开四星。你明天播游戏吗？可以可以。口袋可以直接全屏播。口袋好像不能，就是不能转播手机画面吧？我记得。全屏播是什么意思？是把那个 Switch 上接到手机上还是什么？就通过数据线连接到手机上还是什么？但反正口袋肯定不能实时转播手机的画面，我记得。哎，真的吗？我不知道哎，我不太清楚。炉石我好久没玩了，炉石已经两年多没玩过了。之前炉石有段时间确实也打得比较入迷，但好久没玩了。炉石它不是隔段时间就是出一套卡牌嘛，然后隔段时间又要下架一套这种样子。我不知道现在为什么说变味了。摩尔庄园我也好久没玩了，也其实也没有特别久，可能前两天才打开过。但是我现在玩摩尔庄园就是属于那种。就是打开然后做一个任务，领一个那个什么超拉的那个东西，然后其他的我都不怎么玩。1%了，你刚刚不是3%，你坚挺了好久。关键我觉得摩尔庄园它那个游戏机制，你们不觉得有一点点的无聊吗？就是每天都是重复刷那几个任务。就每天都重复刷那几个任务，然后任务我都不想干，因为觉得太繁琐了，然后一直都是跑来跑去，就各种场景切换跑来跑去。我觉得炉石一直都是氪金的，就开卡牌啊什么的一直都是氪金，不氪金根本没法开卡牌。对，我也是每天做主线，反正后来我都不想做了。黑森林那一段刚开出来的时候还蛮有兴致去玩的，后面就又不想玩了。因为就是感觉所有的任务它全部都是一个套路，而且经常出 bug， 我就是感觉我就把它当成一个收藏类的游戏玩了。我有好多家具就完全是收藏着，也没有摆出来，大概就是这样吧。耶耶耶。然后呢，我们之前玩摩尔庄园的时候，我有跟我一个同学一起玩嘛，就是给我投25票的那位朋友，然后我们还建了一个小镇，但是他已经退坑了。你就是知道你周围的朋友退坑了之后，就会有一种自己也有点想退的感觉。哈喽呀，晚上好。
我也是觉得要佛系，可是问题在于就是，他真的做的有点无聊，就新出来的游戏也有点无聊，就有点让我无法因为情怀这个点坚持下去的感觉，就挺无语的。星露谷，我感觉他们不是说这个摩尔庄园跟星露谷有点像吗？还是小时候玩的电脑版好玩，我感觉网页版永远的神。这网页版在那个年代，它真的是永远的神。网页版放到现在可能会觉得一般般，但是在那个年代，就是那个年代能做出来那样的游戏，真的很牛。星露谷，我之前看我一个学妹玩过，好像也是有那种街道规划啊什么的。就觉得网页版在当时那个年代做出来真的是神作，但是现在就感觉，现在看就感觉一般般。但在那个年代确实是神作，而且我觉得现在这个摩尔庄园它有点走去年动森的那种路线的感觉，有点复刻了去年动森凉凉的路线。那虽然动森其实是一个很多年的游戏了，去年就是临时一下子因为疫情火起来嘛，然后但是后来不是因为大家又开始忙起来了，然后积极性也下降了，然后很多人退坑了就很多本来一起玩的朋友就一起退坑了嘛，感觉现在摩尔庄园有点类似于去年的动森。洛克王国吗？那我当时玩的更多的其实可能是塞尔号，就我先玩的摩尔庄园，然后后来玩的塞尔号。对，就因为一直要按。动森还有一个问题，相比于摩尔庄园，它还有个更大的问题，就是它一格一格的槽，就是一格一格的挖那个东西，一格一格的挖，然后这个更难受，更干。有的时候我得干一整天，然后一步建错，全部推翻重来，这个真的挺崩溃的。功夫派也是，还有什么小花仙啊什么的。我觉得塞尔号其实挺好玩的，就是比摩尔庄园好玩，因为它有竞技性。然后摩尔庄园更多就类似于一个生活养成类，塞尔号就是有那种什么竞技场、玩家，PVP 那种。口袋妖怪是 NS 的吗？是游戏机上的吗？回家的航班延误了，是因为天气原因吗？我想给你们看看我今天，但是我觉得好像就是没办法，对，没办法给你们看。就你们有下这个游戏吗？就是这个什么世界的51个游戏大全，我觉得这个很不错。就我们今天一直在玩这个，这个里面就是有很多那种小游戏，然后。这个是那个，就是胡闹厨房，Overcooked，这个也很好玩，这两个都很好玩，但是这两个都有点小贵。还有什么来着？哦，你们之前有下这个吗？健身环大冒险。我之前本来就是下这个是为了减肥用的，然后2020年的时候，我疫情在家的时候，对着电脑对着电视玩了很久，第一反应是世界的48种可能，不是吧？你这个也太思维合化了。对，之前在家的时候想减肥用的，你们不知道吗？就是这个游戏它会有，你可以买一个健身环，然后它是类似于那种拉力带，就是类似于健身器材，类似于那种健身房里面的拉力带。然后它里面会有那种跑步的模拟，就是屏幕上是一个跑步的场景，然后你拿着那个拉力带然后跑步，然后它能够。根据你的步数啊什么的，记录一下你今天消耗的卡路里什么的。对对对，就是那个大圆环，然后你腿上也会绑一个感应器，就是绑一个手柄，然后它能帮你记录你跑了多少步。那个拉力带是，就是你假如说挤压或者拉伸，其实都要用挺大的力气的，反正就是用来健身用的。我当时疫情在家的时候无聊，然后就一直在玩这个。武力全开我也有。武力全开我有，但是后来我觉得不是特别好玩，为什么呢？因为它真的很不能识别精准动作。就比如说，它不是要把一个手柄拿在右手嘛，它只识别你右手的动作，它无法识别我全身的动作。然后我就觉得
我是做全身的，我是要有仪式感一点，就是有仪式感一点的做全身的动作呢，还是我单单只做右手的动作来拿分呢？就感觉他要是能出那种版本，就是左手绑一个，右手绑一个，然后左腿上绑一个，右腿上绑一个，然后腰上再绑一个，要是他能检测你全身动作，那我觉得会更好玩一点。太鼓达人我也有，哎呀，都有呢，这个。这里还有一个免费的跳绳小游戏，这个游戏很神奇，就是你把两个手柄拆下来，然后当成那种跳绳的摇杆用，我也是用它来减肥。太鼓达人，我里面，听过的歌不是特别多，还是有听过的歌的，但是不是特别多。然后动森，我不知道为什么，我现在打开它显示它的日期是2020年3月份，就感觉它日期停留在了2020年的3月份，我都不知道为什么，就很迷惑。你只想躺着玩游戏，躺着玩游戏，看看，哦，我还下了一个《哈利波特》乐高的游戏，但这个很一般，这个真的很一般。然后有饥荒，但是我感觉饥荒在游戏机上玩的体验不如在手机或者电脑上玩的体验。饥荒其实可能还是在电脑上最好玩，在电脑上，操作性更大一点。不是带货直播间，是给你们看看我的游戏。还有一个叫 Monopoly 的，就是这是一个大富翁的游戏。然后之前我跟我朋友也在家玩过，但是它真的不怎么好玩。就是我还这个游戏好像也挺贵的，垄断者，但这个就是不是很好玩，我觉得还不如就那种普通的十几块钱的纸牌类大富翁。你们玩饥荒，我就觉得这个还不如卡牌。你们玩饥荒一般能玩到多久？我不知道为什么我饥荒每次玩到最多几十一百天我就会挂掉，因为各种各样的原因挂掉。哪怕我修了很多的复活石啊什么的，我还是会因为各种各样的原因挂掉。很多时候都是自己去作死。然后我最怕到那个大冬天来那个猪，你们知道冬天的那个野猪吗？谢谢 GILDIN 亲和投的一票。闪耀暖暖，闪耀暖暖，我当时玩了19年，玩了大概有2个月吧。我觉得我把那个游戏当成竞技游戏玩了，它不是有个竞技场吗？就是那种 PK 的竞技场，我就完全没有收集衣服的欲望，我只为了在那个竞技场上就是能拿到更高的分，我就感觉我把它当成竞技游戏在玩。然后后来不知道为什么也退坑了，虽然它里面很多衣服做得很好看。但是不知道为什么，我一直在把它当成竞技游戏在玩。太鼓达人，太鼓达人，今天我也没玩。我今天玩的最多的还是那个，就是奇迹暖暖。奇迹暖暖是比闪耀暖暖先出来的那个版本吗？王者荣耀也是玩这种游戏，王者荣耀我确实没有玩下去。王者荣耀我高三的时候玩过一段时间，然后当时太菜了，然后我每一次打开就是排位赛，基本上都会，因为没有人带我玩，我就完全是纯粹自己玩。然后高三那段时间，每次打开排位赛都会有人骂我，就是开语音骂我，或者用文字骂我，就是说你打的是什么东西。然后后来被别人骂退坑了，就是感觉自己太垃圾了。玩不了这种，我玩操作性的不是特别厉害，主要就是根本就没有人带我当时，然后就完全自己纯粹瞎玩，也没有当时也不懂去看人家主播什么的怎么玩，就只会自己瞎打，就完全就是瞎打，然后也只会用几个英雄，就是鲁班七号，智商250的那个，还有安琪拉，还有荆轲，其他都不会。我玩那种棋牌类的比较厉害，就是玩棋牌操作类的这种比较厉害，就是考反应力的我还行，但是如果手上要操作很多那种按键的我就不太行。如果单纯是考反应力我还是可以的，就是还有那种棋牌那种下棋的，然后打牌的那种我一般都比较厉害，就桌游那种都行，不是斗地主啦。就比如说这个世界51个游戏大全里面很多棋牌类的那种。这种我都挺厉害的，还有炉石啊什么的，
麻将我是前段时间刚学会的，我生日那天刚学会的。下棋下什么棋？反正五子棋我很厉害，围棋我不太行。然后还有一个什么翻转棋，之前我每一次出国的时候在飞机上都会玩。麻将我刚刚学会，是我生日的第二天，当时我去我同学家，然后他们带我玩了一下下。飞行棋，这是一个纯靠运气的一个游戏。我当时我同学教我玩的是什么来着？反正是有，我已经不太记得了。天呐，我感觉我才过了一个月，我都不太记得怎么玩了。是不是最后要胡的形式是三乘 n 加二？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然后那个 n 可以是，那个 n 可以是，顺子，也可以是三个同样的牌，是这样的吗？然后加一个对子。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然后好像可以什么杠，可以碰啊什么的。我那个同学他家里有一个自动麻将桌，我都惊呆了。就是属于那种你把麻将推进去，它可以自动洗牌，然后再抬出来的那种，就很厉害。我当时看到了，佩服，然后拍了一段小视频。中国象棋我小的时候会，现在也不是很会了。小的时候是会的，小的时候经常跟我外公外婆下象棋、下五子棋什么的，然后打牌。然后斗地主，但是后来就玩桌游啊什么的玩的比较多。然后五子棋我是从小就一直很喜欢，五子棋我是真的很厉害，就是属于电脑上最难的那个级别，我都可以通关的那种。我也不知道哎，麻将桌我感觉它我之前见过的麻将桌不都是那种很普通的一面桌子的那种麻将桌吗？围棋有了解过，围棋小学的时候我记得有个老师来做讲座，说什么金角银边草肚皮，我就只记得这个了。要先站到角，然后再站到边，这样子大概是这个意思吧。但是也不太会，围棋我是不太会的。这里面还有什么翻转棋啊什么？我觉得翻转棋也很好玩，就是黑白翻转棋。反正我们老师是这么跟我们说的，就有一个什么一个顺口溜，什么金角银边草肚皮，反正我也不是很懂，反正不太会玩。然后桌游就是平时我们去剧本杀店会玩那种桌游，桌游我一般都挺厉害的，就是会有各种各样神奇的桌游。翻转棋，对，就是那个黑白翻转棋，到最后看谁的子多嘛，看页面上谁的子多。我们之前去玩剧本杀的时候还玩过一个桌游叫宝石商人，我特别热衷于那个桌游，我觉得那个很好玩，就是属于那种又要动脑子又要看点运气的。我就不喜欢玩那种纯靠运气的，然后也不喜欢纯动脑子的，我就比较喜欢玩又靠运气又有点动脑子的那种。那个真的很不错，就是推荐你们下一次如果去桌游店的话，你们可以问问他有没有宝石商人，就很好玩。我们去玩过好多次了，当时我跟我几个同学感觉像中毒了一样，每次去桌游店都问他们说有没有宝石商人。没去过桌游店嘛？一般那种剧本杀密室店，他们都会带桌游哎。我感觉我们家那边是，就是，你假如说玩过了密室或者玩过了剧本的话，他会免费送你一段玩桌游的时间。三国杀我小学的时候也会，但是现在我不记得了。我今天我还在跟张然讲什么三国杀那种东西，就是我记得有什么顺手牵羊，然后是摸一张牌，然后无懈可击是可以抵消对方的效果，还有什么的，甄姬还是谁是有判定红桃黑桃什么的，然后可以一直摸牌，我记得，还有一个闪电好像判定黑桃3到9还是啥，然后会扣3滴血。德州扑克我这里好像也有哎，哎呀，他怎么还要我更新呢？德州扑克好像这个世界的51个游戏大全，哎，怎么我也想说世界的48种可能，怎么回事？就是好像这个游戏里面也有，这个真的很好玩。但是三国杀我现在已经不会玩了，我小学的时候当时跟我同学还挺喜欢玩的。
真的思维合化，我在看他世界游戏大全51种游戏大全，这世界48种可能，笑死了。我刚刚还嘲笑别人思维合化，瞬间自己也一样了。看看他还有啥哦，今天我们就只玩了五子棋和一个弹珠类的游戏。噔噔噔噔噔，有什么？哦，我们今天玩的第二个游戏是波棋，就是类似于弹珠类的一个游戏，然后那个游戏张冉赢了我一局。哎，还有四子棋，这个我小学的时候也玩过，就是玩过那种真实的版本，就是立体的版本。它是一面这样子的墙，然后你要把那个棋就是从那个墙的缝里面，也不叫墙吧，就是那种小小透明的板，然后把那个棋从那个透明的板里面放进去，然后连成了4颗你就赢了。噔噔噔噔噔，这里还有什么直棋、六冠棋、西洋跳棋、五子棋、西洋骨牌、中国跳棋、英国十字棋，哎，这不就是飞行棋吗？双陆棋，这几个我都玩过了啊。黑白棋，黑白棋就是那个翻转棋，好像还有国际象棋，国际象棋我不会。立体五子棋，立体五子棋是怎么样的？三维的吗？是三维，就是三维，但凡哪一条边连成了5个就算赢的那种吗？日式麻将，21点啊，算21点的。后面它还有那种什么台球啊、飞镖，就这种就是相当于体感游戏了。哎，那还挺厉害的。孔明棋我不会，但是它这上面写的是21点。哦，这不是算的，这个是就是相当于看运气，看谁的比分最接近于21。还有一个我觉得很难的是这个游戏我一直玩不通，这个游戏我一直玩不通，我想给你们看一次，就是想给你们看一下这个游戏是怎么玩的。我等一下，我看一下我能不能把这个翻转一下，如果翻转的话不知道能不能拍到，这样能拍到吗？这个游戏，这个我觉得有点难，能看到吗？能看到吗？看得到不？给你们看一下，我觉得这是我的 bug， 就是我觉得这个啊，它怎么还变成兔子了？哦，没有，就是来给你们演示一下怎么玩。能看到对吧？对，有点类似于华容道。哎，但是跟华容道不一样的是，他要搞这个小星星。大概就是这么个模式。我等他先转回去。救命，这要咋搞？反正就是很恶心就对了，这个游戏。好的，我就等他过来。
你们可以去 Switch 上下这个，我觉得还挺好玩的。这两个吃完之后还差一个，咋搞呢？我感觉这个完了之后玩不行了，不知道咋接了。好家伙，这个完了之后我不知道咋接。啊，不行了，就这样吧。大概就是这种样子。反正我觉得，这个是我玩的这一个系列的游戏里面比较难的一个。对，它就是要让路连起来，但是它这个速度的问题，所以你其实得提前考虑好。对，是的，不仅费脑子，还费手速。或许你们有人想看我下五子棋吗？笑死我了！或许你们有人想看我下五子棋吗？来吗？来尝试一局。等等哈。啊，你们是要睡觉了吗？没关系，我就稍微玩一下下。稍微玩一下下。我从最简单的关卡开始打，要是输了就尴尬了。真的，这个小游戏好好玩，我今天感觉自己玩上瘾了。等一下哈，翻了。现在是简单的模式。他怎么上来给我下这儿，搞得我好难受。哦，果然是简单模式。他居然不读我，我惊呆了。好吧，下一个。好的，然后是看一下调成普通。还好，不太累。所以跟人机打很无聊。对呀，这局好的双三了，但是这个双三啊，他赌不掉。好的，不错，又赢了。这可以联机的，因为前几局比较简单，所以就快点下，然后开那个困难模式。
这边也双三了。哎呀，但是不对哦，他那边被啊，对哦，他那边本来有白棋堵住了，为什么要下那儿呢？啊，无语了。想错了。哦，那这里应该可以了。好的，不错。好，然后最后一个，这个游戏机它只有特难模式赢过我几局，其他的它都不太行。好的，现在是一个特难模式。这个游戏，这个模式我还是输过几次的。玩完我差不多就可以，等会儿就睡。不急不急，现在还没有到1点。今天真的打游戏上瘾。我感觉我的套路就是一开始走十字，对，我发现了。怎么下呢？救命！哎呀，看不到是吗？哦，等等，他好像赢了。难过了，他赢了，呜呜，啊哈，他赢了，算了，随便吧，好的，你赢了，厉害。再来一次，哼。不会吧，这局要被带着跑。
耶，开心开心，双三。好的，那不玩了，赢了就不玩了，笑死。感觉五子棋就是找到双三就很快，开心。我觉得这个特难模式就是要么在开始就赢他，要么你就永远也别想赢。他就是这样，就要么在开始，你在说什么？突然打成你的另外一个小偶像，突然打成你另外一个推的名字，好好笑。突然打成你单推的名字，谢谢小 K 超级 nice 投的一票。就是我觉得他那个特难模式，就是你要么你就在最开始飞速的赢他，要么就永远都别想赢。你怎么回事？打成了自己的单推。笑死了，笑死了！我播到1点0几分吧，差不多，然后我就下了。然后我还要下载一下今天的视频，看看明天能不能把它投稿出来。最近好忙啊，最近几天。想跟我下五子棋吗？哎呀，这个东西它好像不能远程连，就是好像不太能连我，因为我这个手机就是啊，不是这个手机，这个游戏机我买的是日服的，它要联网的话还要开加速器，很麻烦。不然是不是可以远程联网跟你们下棋了？我只会下五子棋，可以啊。你们知道我之前高中有一个同学就特别好玩，就是每天晚自习下课的时候都会跟我说你要玩五子棋吗？就用那种特别悠悠的，像从远方飘过来的声音跟我说你要玩五子棋吗？以前高二的时候我有个同学，每次晚自习下课的时候都这样。他应该不会看我直播吧？他肯定不会看我直播的，就特别好笑。我应该可以速战速决，就是不浪费你握手券的时间，就是很快的给你下完。对，我到1点05分我就下。我们也是啊，我们也是，就是在草稿本上画格子玩。我今天哦，今天跟佳恩前辈他们玩，他好像是香港的港服，但我觉得港服游戏比较少，日服的话游戏多一点。这个世界的51个游戏大全里面，感觉好玩的游戏真的很多。就是我玩了好几种以前从来没有听说过的棋盘类游戏，然后有几个我没有尝试，就不太敢尝试，看起来就很难的样子。他讲游戏规则讲的也挺清晰的，就是感觉比你自己在外面学游戏要学得快。乌龟黄肠刀那个真的不错。但是那个我到目前为止都没有敢用兔子打过，它是乌龟哦，就是我现在玩的那个是乌龟哦，乌龟都已经就是有一点小难度了。然后如果你通关了乌龟之后，它会变成升级成为兔子，就是兔子的速度更快。我觉得那个真的不是，真的有点反人类，就是太难打了。那个游戏真的有点反人类。最强大脑里有类似的项目吗？诶，真的吗？感觉，他可能就是这个里面的游戏，其实蛮多都是属于益智类的，就可能半夜动动脑子，防止脑子生锈，笑死了。我觉得他就很像华容道，不过跟华容道也其实不太一样了。再开4分钟，对，防止老年痴呆，笑吐了。然后我觉得五子棋它是一个就是很容易上瘾的游戏，就不知道为什么，以前也是在学校玩，就是画横线、竖线，在学校玩着画格子，在学校玩的时候就特别容易上瘾。一旦班里哪一段时间流行起来了玩五子棋，那绝对是下课的时候所有人都在玩五子棋，就很容易上瘾。而且我觉得他那个乌龟华容道的，他那个有一个点就在于，它不是你把所有的星星吃完之后你就通关了的，它是累计分数，就是你吃完之后，它会给你刷新一轮星星，那个时候你可能就心态崩了，你好不容易把第一轮就是打完了，然后你突然又来了一波，就是心态崩了。谢谢七叔呱呱的奶茶。围棋，我觉得围棋比五子棋难好多哎，就是围棋我不太会，围棋吃子啊什么的那一套，就是之前小学的时候有老师来我们班讲过，但是我不太会，我觉得它好难，我没有深入了解过，有时间的话可以深入了解一下。入门不难吗？是，就是到后面会很难是吗？因为经常能听说什么围棋大赛啊这种。
但你听说过五子棋大赛吗？好像也有。对，围棋规则可以理解，很好理解，但是上手就是我知道怎么玩，但是要想玩的厉害就很难，就是很难玩的厉害，但是我可以知道怎么玩，但就很难玩的厉害。五子棋的话可能是因为真的从小下的太多了，以前小学的时候我们那边有一个就是做相当于做眼保健操那种保健的那种地方，就是做眼部保健，就是防止你视力进一步加深的一个地方，他会帮你做眼部按摩，然后那个地方我们当时去的小朋友就经常就是一空下来就大家一起下五子棋。我有个同学他跟我下五子棋，每次都被我吓哭，就是吓到哭，然后我们那边做眼部保健的阿姨就安慰他，就特别好笑，他每次跟我下五子棋都会被我吓到哭。这好像也有，然后哭着继续跟我下，就是给我投25票的那个人，他之前也没有每次啊，就是有过一次在我们就是做眼部保健的那个地方跟我下五子棋，直接被我吓哭了，就是因为他没有赢过一局。我今天跟赵冉也是这样，笑死了。真的欢迎你们握手会来，欢迎女生来找我扳手腕，欢迎男生来跟我下五子棋。五子棋7段吗？哎，这个也有这种的吗？就是我只知道围棋有几段几段什么的，这个我倒不是特别了解。那真的很厉害耶。嗯，这个样子，那就是跟围棋差不多咯。下到友谊破裂，还不是来给我投票了？嗯，反正他也不会看我直播，我就可以随便骂他，或者随便看，我就说他傻，就是投票买4块钱，我还是觉得好傻。围棋最高9段，哎，这跟那种考级好像哦。不会的，他也不看我超话，他都没有关注我超话。关注我超话的同学我是能看到的，因为他会显示就是你关注的人里面谁关注了这个超话，就是谁跟你同时关注了这个超话，他没有关注，所以他不会看到的。好的哟，1:05了，那我差不多可以准备下了。差不多准备下了，然后我去剪个视频。晚安哟，晚安哟。好的，长知识了，不错，长知识了。晚安，拜拜，晚安，早点睡觉，晚安。